这次小岛国将出发到一个如梦似幻的小岛塔斯马尼亚，听讲这是全世界鲍鱼的最后故乡。哇，豪华豪华，很棒很棒！哇，晚上的时候这个睡不着的时候，有没有躺在床上面，有没有看看海景啦，喝喝香槟啦？从 Debampo 上岸，驱车前往 Long System， 那里有份工作等着我。樱桃园里，嘿嘿，在樱桃，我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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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夹夹。咧，头家竟然是咱台湾人。你咪老客气哦，你咪带我吃鸟的，你吓到了。我觉得不太像在吃樱桃的感觉。像在吃什么？水蜜桃。往南走，我来到 Swansea， 这里有位走路有风的鲍鱼教父，想要吃鲍鱼，随意的丢啊。小米，你嘛是台湾人？他们这个养殖法好像跟台湾的不太一样。对，台湾的都是用那个整串的、那個。整串丢啊。对，在他们这里都是各一笼一笼的，对不对 ？Can I eat? Too small. Too small. OK, baby, baby. OK, baby, 乖。小猫，我还没有看到鲍鱼，却先吃到了闻名全球的塔斯马尼亚生蚝。You eat your pet? Come on! Open it! Kill it! 很难开哦。Hello? It's me. It's my friend. Good. Very good. Very good. 这吓人的身高是生蚝造就的吗？这小咖令人想哭泣的生蚝价格刚是真的。百多块就对了。百多块十二粒。还是生蚝？走，现在就跟着世界第一的小马来去塔斯马尼亚，给他全岛走透透。世界第一，哇，没错，这个望远镜的那一头呢，就是澳洲著名的雪梨歌剧院。所以我相信啊，这个不只是澳洲当地的人呢，只要是来到澳洲雪梨这个地方的人呢，一定会来到这个地方，然后呢，跟这个雪梨歌剧院来留影一下。当然呢，小马不能够错过这个机会，等一下我也找一点时间跟雪梨歌剧院来拍张照。哈哈哈哈。不过这次的任务并不是雪梨歌剧院，这一次呢，我们是要从雪梨出发，坐车前往墨尔本，然后再搭一个很大很大的游轮，前往一个靠近南极的小岛。据说这个澳洲这个小岛呢，不能讲它是小岛，应该呢，因为它比台湾的整整大两倍大了。但是这个岛上面呢，人口却非常的少，据说呢还不到50万。那去这个小岛上面要干嘛呢？我刚不是讲过吗？这个岛上面的人口不到50万人次，但是却有几位居然是来自于我们台湾的乡亲啊！哈哈，听说这几位乡亲呢，在那边做生意是做得有声有色。我先不告诉大家他们做什么生意，先卖个关子。因为呢，待会儿就要带领所有的观众朋友，我刚刚讲过了、我们先从雪梨出发，坐到墨尔本，然后再搭乘很大很大的游艇，一直前往这个最靠近南极的小岛，去拜访我们台湾的乡亲啊！哈哈 ，Let's go。西元1770年，英国的库克船长登陆了这个传说中的南方未知地澳洲，将它从蛮荒之地变成流放罪犯的殖民地。200多年后的今天，澳洲却摇身一变，成为南半球最耀眼的国家，自由开放的社会，繁华热闹的城市，想必是大家印象中的澳洲。但是我们的目的地塔斯马尼亚，这个接近地球尾巴，让小马我感到陌生的岛屿，却有着和澳洲本土完全相反的特色。据说它曾是流放重刑犯的地方，现在呢，则是澳洲政府积极保护、联合国列入自然遗产的人间仙境。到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咱台湾的乡亲，有个底下做什么大事情？别急，就让我们从南部大城墨尔本登船，一起航向塔斯马尼亚。8007，我的房间在这里。边间应该是最棒的。滴滴，看看，好紧张哦，心跳好大。哇，豪华豪华，很棒很棒。哇，双人床，我就是这，对不对？虽然说我们来，我们单身 single， 但是一样睡双人床可以滚来滚去嘛，对不对？然后嘞，香槟有没有？招待香槟，然后还有 view， 天下无敌 view。我跟你讲，坐船啊，坐这种渡轮，要到别的地方去旅游的话，一定要住这种房间，我觉得比较好，多花一点钱感受一下。晚上的时候，这个睡不着的时候，有没有躺在床上面，有没有看看海景啦，喝喝香槟啦？厕所，哇！
厕所，有没有看到？就是很干净，很漂亮，然后该有的设施都有。要到塔斯马尼亚，你可以有两种选择：一是搭飞机，二是搭着一艘晚上八点开船，隔天早上七点抵达的定期客轮。不过由于澳洲的物价不低，所以票价自然也不便宜啦。单是这个经济座椅就要价3000台币。如果想睡小曼我这栋套房，哈哈，拍谁喽？请付8000块。这个价钱可是比搭飞机贵上好几倍，所以会选择搭船的人，要不是为了享受坐船的经验，就是要把自己的车运到岛上去，来一趟开车自助行。耶、yeah, ，这就是游轮必须的配备，信老福吃饺子老虎哈、啊、哎、欸，听说这个澳洲人呢，他们其实蛮喜欢玩吃饺子老虎，像这种机台有没有？这样的话，你上船呢、啊，一个晚上，你如果嫌无聊的话，就可以来这边小赌一下。当然了，我在那边不建议大家来赌博，就是说小小跟机器玩一下，哦，娱乐一下。哒哒哒哒哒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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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看来我今天手气不是非常的好。不过呢，在那边跟观众朋友分享一个资讯啊，就是呢，澳洲的维多利亚省当地呢有一个节日非常特别哦，只有那个省有哦。什么节日呢？赌马节。在那一天呢，整个维多利亚省只有那个省的人可以有放假，然后大家穿着礼服一起到赌马场去赌马，然后是一件非常重要的节日，怪了吧？有没有全民一起赌？但是呢，他们澳洲人应该自己本身也很有节制啊，好不好？所以呢，只是跟大家介绍一下。哎、欸，有两个习惯是怎么样？这样是怎么样 ？Red， 哎、欸，这样 Red 来 Black，Red 来 Black， 等一下开放口音，什么？高雄的王先生，王先生 Black， OK， 王先生，你不要害我，王先生 Black 的 ，Yes， 哎、欸，来来，观众一起来，观众一起来 ，Red 还 Black，Red，OK，Red，、okay. Yes， 再来一个，再来一个，再来一个 ，Red Black，Red，OK、okay.。吼吼吼！连中三把也算是一个好的开始啦。哎、欸、啊，不过船上好玩的可不止如此哦。爱逛街的有商店，爱小酌的有酒吧。肚子饿了吧？没关系，自助餐式的餐厅让你嗑个饱，酒足半饱之后再给他睡个好觉，保证是舒服100分啦。终于到了，哈哈，哎，感觉还不错哎。经过了一个晚上的风平浪静，有没有？我们终于到了塔斯马尼亚。然后呢，一早起来的感觉呢，空气非常的新鲜。但是因为外面的天气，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靠近南极的关系啊，所以比较冷。然后那个刚刚出来的时候，我发觉这个澳洲的国民真的是一个奉公守法的好国民。从这个出去要下这个船只开始的，每个人的井然有序，就排队啊，然后每个人经过安全的检查，还有小狗又来闻你的包包，生怕有人乘坐这条船偷渡一些无为无为。这个地方呢，算是这个国家级的保护的地方，所以呢，一出来之后，马上在右手边有租车的公司，然后我们马上就要租一台车子往南部的方向前进，走吧。真是太夸张了！一上路，小马我还来不及闭目养神，路边的美景就塞爆我的眼睛。奢侈的花海绵延路边，简直跟画里没有两样。不过美景看归看，当然不能够忘记我们的任务，要来会会这里的台湾人。只是，哎，平常小马我可是专业的主持人啦、啊，如今却得变成个工读生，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继续看落去，你就知啦。打工旅游，哈哈。由于这个澳洲物价太高，所以我们世界第一等小组来到这边呢，塔斯马尼亚这个地方没有盘缠了，怎么办？只好派我去打工赚钱，好可怜哦。还好我们在那边打听到有一个地方，哎，真的可以让我打工赚点盘缠，而且听说还赚蛮多的哦，哈哈。好像就在前面，哎，对不起。那个我要找江老板，我姓江，江老板就是你。哎，你好，你好。是这样子啊，哎，拍谁？我讲真的，我来这边想要赚你一点钱。好啊，现在正好樱桃才算。真樱桃？对，樱桃，樱桃，对，樱桃。因为我没有钱，有没有？两口袋空空。那你可以告诉我说怎么去打工？对，就是你可以来我们这里采樱桃。采樱桃。然后呢，就是1公斤1块4这样套币。啊，
可你赚多少钱？一公斤1.4元的澳币。一公斤就1.4块澳币哦。对。那一天我这样下来，我工作可以赚多少钱？如果一般正常的话，应该可以才100公斤吧。100公斤就100多块澳币。哇，是这样子。哎，来来来，好不好？摄影机，等下通放下，我们全部一起去打工。不过哈，江老板，我要问你一下哈，哎，你怎么会当初想要来搞樱桃园啊？我是人生有一个梦想，那种树。人生有个梦想，人家有一些梦想，可能去种昂莱啊、旺旺莱啊，对不对？哎，为什么会去选择种樱桃呢？而且你的样子、外形看起来，应该是进韩籍的啊。台湾哪是韩籍的囝啊？韩籍的囝，他来家种樱桃。大家别看江老板写作安内狗追狗追哦，他可是台大化工系的硕士耶。原本在纽西兰从事肥料工作的他，为了一圆梦想，接收了朋友在这里的樱桃园。才不过1年的时间，他就把原本染病的樱桃园给救活。现在呢，更逐年增加产量。啊，后来后来，废话不多说，整装完成，小马我要上工啦。只是，哎，江老板，我是小马哎，薪水可不可以再算高一点啦？他到了哦，我要开始工作了。对，好啊，这个网子要干嘛的？这是防止鸟害的啊，就是，我以为是防止人跑掉。因为这里鸟很多，所以你如果没有这个网子的话，可能没有樱桃好采。哦，加一个加去，对吧？对，来，我们先进网子。自投罗网啊，我先请江大哥来，你来给他搞解来。这边那烂，这采樱桃哦，最主要是要看颜色哦，要暗的颜色才可以采哈，要暗的。哎，对，那如果太红的话就不能采。这个采樱桃有一点小窍门，就是说你要抓住这个，然后把这个拿下来就好了。哦，那不然的话，它这个哈，是明年的芽。哦，把明年的芽给拔掉，那就不好了。对 ，OK， 把它拔掉。好，来，这样采下来，然后把它分开。哦，还要分开来。OK， 放樱桃后就是尽量放在树荫下，不要让它晒。对，因为晒太阳以后，水分蒸发掉，很快会退化。了解。樱桃采收这是重点。OK。江老板还说，虽然采樱桃要小心，但是照顾樱桃才是最难的，比小婴儿还难搞。如果冬天的温度没有低于7度，或是低于7度的时间不到800个小时，它就不会结果。看来要靠樱桃赚钱，每个还蛮多的。不过小马我也不是省油的灯，趁现在江老板去休息，我先来跟其他同事交流交流。A 级，哇！哎呀，这个好。哎，你摘得很好哎，真的模样。你从哪里来？大陆啊。大陆哦，那你怎么会讲台语？福建的。哦，福建人哦。哎，你今天拔了几箱？哎，你拜托一下好不好？你看看，我检查，这个是还没有好啦。你看两个颜色差多少，对不对？这样焦老板怎么会这个给你工读生的钱呢？来，我帮你把那个深紫色挑出来，我看看，挑出来，然后给我这边的。偷 A 人家的时薪。哎，阿你嘞？你从哪里来？我也是福建。啊，你们在那边念书哦？对啊。念哪一间学校？你是什么科系的？樱桃系。什么科系？计算机哦。那你今天收成的怎么样？收成，我检查。你看看，你又来了，又是颜色不行啦，红色的说好不能摘啦。真正不是我的草图啊 ，Made in Taiwan 还是品质最好的啦。看看小马我采的，每颗黑到发亮不说，外形更是又大又圆。听同学们说，因为这里的打工机会不多，樱桃产季的12月和1月又刚好碰上学校的暑假，所以采樱桃赚外快可以说是这里最夯的暑假打工选择。这个樱桃真的像江老板说的，这个拔要有技巧，又不能把它摘坏掉，把牙给弄坏了。你好，厉害！哎呦，你们是小马吗？你个仔，我是小马。你哪会伫遮？你是福建人哦。没有台湾人。你台湾的乡亲，真正的。嘉刚的台湾人。你住哪里？我住高雄。啊，那你招来遮？读书啊，我是念造船工程。造船的。对啊。哇，厉害哎！我很丑，是我。不是我有啊，一个人。一个人。有没有觉得很无聊？很无聊，这边大部分都没有台湾人。
真的东西又不好吃，东西又不好吃，东西不好吃。可是你不是都偷吃江老板的樱桃？没有啊，也没有。老板就在旁边，老板就在旁边，你就当逃犯逃家对不对？他、啊、假日就来这边打工。哎、欸啊，我问你，你最好厉害，一天这样打工下来可以赚多少钱？我昨天踩了103 kilo， 乘以1.4，也是蛮多的。哇，那不得了，好几千块。好，我问你，既然是这个，对不对？同乡的江老板也是台湾人，他有没有对你特别照顾？有没有讲过1公斤1.6？没有，他根本不知道我的。江老板，来，江老板，哪山的？我真的不好意思，我不知道是台湾哪个同乡，因为这里是有 manager 在处理这个事。真的哈、哦，虽然说那个我们那个内地福建的同胞在那边哈、哦。离我们蛮近，但你小声讲出来，台湾的乡亲有没有比较多一点？哦，是一样的价钱吧。也好，你是东人好。哦，它的产量不错，是不是？100几公斤算是高的。高产量哦。有的才30公斤而已，都没办法。好不好？给你掌声鼓励一下。哦。其实大家不要以为一天100公斤好像可以赚很多的钱，虽然算一算约合台币4000块，但是不要忘了，这里的物价可是台湾的2倍。想要存钱，还是得省吃俭用才行啊！阿丽奈，反个加二。你奈不爱跟我讲台语啊？你奈反个加二。Hello。How are you? Hey, good, good. Yeah. Hey, Taiwan now. You from Taiwan? You from Taiwan? Okay. You from Taiwan? I'm from Vanuatu. Vanuatu? Yeah. Vanuatu. Where is Vanuatu? Between the Solomons, Fiji.Fiji, Vanuatu, Solomon. Yeah, it is between. Fiji, oh, Fiji, Solomon 群岛， yeah. 哇 ，Solomon 群岛 ，Yeah, Pakaja, oh, wow, yeah, it's good. You are student. Yeah, okay, goodbye. okay, bye, thanks.来这里打工的另一个好处就是可以认识不同国家的朋友，你看看你看看，就连太平洋的小岛国万纳度都有人加入，这里俨然就是一个小型的联合国。经过了一个上午的采樱桃，又到了中午吃饭的时间了，所以我是有自备午餐的，因为这边前不着村后不着店，是一个相当偏僻的地方，所以呢我有带了杯面，嘿嘿，鸡肉的，但是我要去问一下有没有热水，问同学好了。同学，吃午饭啦、啊，吃饱了吗？刚吃完，你们吃什么？面包，三明治吧。吃三明治，自己带的、喔。对啊。来来，我看一下，一点点的、啊，剩了一块火腿。剩了一块火腿，这是你做的、喔？只是煎煎而已了。那你为什么只做给他，不做给他？没有。你做什么茶、啊？你紧张什么啊你？那小男生小女生年轻男女交交朋友，人家献出这个好意嘛，你要接受嘛，对不对，帅哥？对不对？他这个爱的火腿，你叫什么名字？我叫 April。April， 你呢 ？Eric。Eric。April meet Eric， 对不对 ？Fall in love。硬要把他们两个送作对呀、啊。但是火腿让我吃看，哎，应该是没什么味道了，新鲜的。April，你这么爱 Eric， 啊？味道很重啊，嗯？我没有放味道，这是他原来的味道。原来的味道，那你觉得 Eric 怎么样？同学？还好。还好。那你觉得小白？小白，你今天你看你，难道你叫小黑啊？对啊。那个佛跳墙涂太多了，让你觉得小白也还好，也还好。嗯，那喜欢哪一个？喜欢哪一个？都还好啊。真的假的？因为我们三个是住在一起的。啊、住在一起。你都啊，同学要互相照应。结束短暂的午餐约会，大家往往都把握时间，希望能够多赚一点。只是小马，我看着一颗一颗红的发黑，黑到发亮的樱桃，就在你们眼前晃来晃去，简直就像致命的吸引力。家人们，不好意思哦，饭后总要来点水果吧。再说樱桃在台湾真的很贵，难得来到产地，小马我就不客气喽。摸起来是什么？你们老可惜哦，你们在我家跳的，压着啊！哎，张老板，
啊，刚有人像我安尼哦，边煮边煮，边边吃啊。啊，一定有。啊，你安那里？我食了，我明仔日看伊嘴，对袂在？啊，嘴红啊。哎，有可能伊，有可能伊咧无平衡啊。有可能伊是咧无平衡啊。啊，这无平衡对吧？这干那引导尔。对啦，对啊，就是食了伤紧吼，因为头先食得紧，啊，食得紧的消化袂了，连袂去上厕所。啊，那奶奶去变瘦的就是靠这对。啊，刚安尼刚来靠吃。我无爱都肌肉算公斤的啊。啊，所以你搬少了，摊少啊。但是这个在市面上卖很贵诶。对，没有错。对不对？他如果说哎弄个九公斤，然后吃了一公斤，安尼你算袂好呢？对，那没有办法，这都会碰到。欸，那我问你啊，我刚才不小心我把那个叶子拔下来会不会怎样？这你说不能拔芽嘛？不能拔芽，不能拔叶子，为什么？叶子它是在进行光合作用，是光合作用会产生这个叫英文叫 carbohydrate 的碳水化合物。哦，它这个芽哈，还有它的根哈，需要碳水化合物这种营养。哎，你很专业，这个中英台要非常专业，对，真的。那你看我今天我采的对不对？对，你这个颜色很好。都是 A 级的嘛，对，所以这是最好的嘛，对，再上贵耶，对，这个价格，太屌去的话，真的，哦，原来大家多多少少都会偷吃，害得我吃的是提心吊胆。不过江大哥说，樱桃除了大家熟知的补血功能，也含有很高的抗氧化剂。但是如果一次吃太多，造成身体无法吸收，那就很可惜啦。好吧，反正吃也吃够本了。哎，不是啊。我是说，数量也差不多了，接下来就带大家去看看后续的步骤。樱桃运回工厂之后，会先记录每个人的重量，然后再集中到一个大木箱里。接下来就是最关键也是最重要的步骤，帮樱桃塞金箍。这个箱一根柄差不多在200到210公斤左右，210公斤，待会儿就用起重机架起来。往里面倒，推高机，推高机弄到上面去。我现在蛮好奇的。哦，了解。他是把 OK 下去。我这样看到了，因为我在想说，奇怪，这是什么门啊？好像变魔术一样，把樱桃倒进去，然后也看不到，原来是里面在淋水。对，淋冷冻水。冷冻水。因为樱桃，你如果是即采收以后呢？采收以后的处理很重要，你如果是跟它赶快跟它冷却的话呢，它的保鲜度会很好。是，如果你跟它放在外面一小时呢，放在那边一小时，等于它7天的寿命。啊，对，就是在外面，所以为什么我们收了樱桃以后要很快进来，要很快要弄？对啊，对啊。如果进了冷库以后，你可以放上10天都没有问题。在经过20分钟左右的冰镇后，樱桃的温度会从原本的20几度降到10度以下。由于低温是樱桃保鲜的关键，所以接下来的包装运送都会在低温中进行。那现在这个阶段就等一下马上送冰箱，对不对？对，送进这个冷库，然后再送进大冷库。大冷库。然后这个所有的过程哈，都会尽量要保持在2度C 以下。OK。所以包括空运到台湾哈。你空运里面的过程，因为樱桃它处理都是在冷冻水里面处理包装，所以包装以后呢，它又外箱再封起来，然后在上面再换干冰，在空运货柜里面再换干冰，所以这样的话，就会可以经常保存。那我去买菜酱，可以，买菜酱，可以，你看试试看甜不甜。要酒精啊！甜哈。嗯。哎，我觉得。不太像在吃樱桃的感觉，像在吃什么？水蜜桃，水蜜桃。哦，赞！产地吃到的就是多了点新鲜的口感。不过大家也不要羡慕我，因为江大哥有自己的销售管道，所以他可是挂包紧哦。3天之内就可以让大家吃到同一批的樱桃，所以下次大家买樱桃，不妨也问问看，这个樱桃是不是来自于他什么？告别怀抱着樱桃梦的江老板，小马我继续往南走，目的地是中部的 Swansea。 不说你可能不知道，塔斯马尼亚岛有个响亮的名号，人称全世界鲍鱼最口的故乡。接近零污染的环境，干净到不可思议的水质，让堪称是海中极品的鲍鱼在这里是如鱼得水，快乐的不得了。而 Swansea 这个小镇就有咱们台湾人在这里养鲍鱼，更屌的是还被尊称为鲍鱼教父。
终于到了，这个鲍鱼的故乡也太远了吧，又要坐船又要坐车坐好久，但是应该是这一步比较好。张大哥，张大哥你好你好你好，我是那个台湾来的世界第一的小马。哦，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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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这里到哦。哎，对哦对哦。啊，你来走这远呢？哦，这环境较好，啊，这水质好。不过说也奇怪，张大哥竟然不带我去看他的新血结晶——扬名澳洲的鲍鱼，反而记得要找我上车，说是要让我见识见识塔斯马尼亚的另一项赫赫有名的特产——生蚝。因为潮汐是不等人的，晚一点就看不到澳洲人特殊的养蚝方法，只能望海兴叹呢。Hi, Morrison. Hey, how did you know my name? Hi, Dan. Yeah, yeah. Welcome to the Oyster Farm. 阿雷哦，这个剧情被他弄乱了，因为他直接叫我的名字。Hi, Dan. So, where is your oyster? Oysters are down here in the water. In the water? Yeah, we should go by boat. Show me, show me. I want to eat. Yeah, okay, let's go. Okay, 吃生蚝走。Let's go. 哇，他很高哎，我怀疑他是不是吃生蚝长那么高的。Little Swan Pond， 小天鹅湖。这里是身高超过200公分的生蚝专家 Hayden 的养殖基地，70公顷的超大面积，占有地理上的天然优势，拥有纯洁的冰冷海水以及几乎零污染的淡水，两者混合之后有点咸又不会太咸的水，恰好是生蚝的最爱。他们就像回到母亲的怀抱，可以自由的呼吸，自在的成长，没有任何的压力，说这是孕育生蚝最 perfect 的摇篮一点也不为过。Oyster inside? Yeah, let me see. One. 哇，怎么那么小啊？ It's baby oyster. Baby oyster, that one's about 4 months old. Four months, 四个月大而已。How many inside? How many oyster? 265. 265, why? Why 270? 270 would be okay, but 350 would be no good. Too crowded, they. Oh, 太挤了。Yeah. 所以它，哎，它一笼它有265颗。The other, the same, 265. Can I eat? Too small. Too small. Okay, baby, baby. Okay, baby, 乖。We'll have a look at some big ones in a minute. Okay. 他们这个养殖法好像跟台湾的不太一样。对，台湾的都是用那个整串的。整串丢啊。对啊，在他们这里都是个体，一笼一笼的就对。对，个体。所以他们这一排。你问他说这一排都是四个月吗 ？Four months. All these door is the same age. Same age. Same age. Okay. The other six. Yeah, be maybe one year. Maybe one year. Yeah. How many people work here in your company? Five. Just five. Just five. This big farm, just five people to take care. Yeah. Come on.把生蚝养在笼子里，这还是小马我头一回见到。黑灯说，这是因为小生蚝还太小，容易被海鸥叼走或是被鱼吃掉，不安置在笼子里是不行的。等到大一点，体重增加，壳也硬了的时候，就可以让这些生猛的海中佼佼者搬到透天处去住，没有笼子的束缚，而且一仰头就可以看到未来的天空，惬意的很哦。This is the big size，medium size，medium size，medium，middle，middle，middle。Let me guess。One year. Yeah, a bit. One year, maybe a little bit older, but about halfway. Half. Oh, 它这还是中型的嘞。中型的，哎，那它为什么不用门呢？没有门呢 ？No door. No door. No, they're big, strong. Nothing will eat them. But maybe he will go out. No, I can't move. Can't move. Can't swim. Can't swim. No. Can't swim. Stuck. Yeah.这个真的比较大了哈，它的边啊这嘛叫水爷啊，对，它长得也是很快啊。Still growing, still growing. Yeah. Which country you sell? Australia. Just Australia. In Melbourne, one man. Melbourne, one man. Yeah, one man takes all our oysters. 我觉得代理商。代理商 ，OK， 台湾。Occasionally, very few. Very few. Yeah. 很少。很少哦。So you want to sell to Taiwan? Yeah, be good.Good quality. Good quality. Yeah. Is the oyster how good for the people for body? How good? Very good. Look at me. Yeah. Oh God.
Oyster. Yeah. Plenty of oysters. You eat. Yeah, lots. A lot. Yeah. So you so tall. Yeah, maybe. Oh God. 那我也要多吃一点。由于塔斯马尼亚的天然条件实在太好了，这里的生蚝以肥嫩、爽口、甜美闻名全球，也是澳洲出口生蚝最主要的来源，每年产量都高达好几千公吨。既然什么我都来到这里，如果不品尝一下黑灯辛苦栽培，而且是在无污染环境下长大的生蚝，绝妙好滋味，嘿嘿，岂不是太对不起我自己了吗？哦，哇，fresh? Yeah, fresh. Can I eat? Yes.And when I eat,、yeah. come on, you kidding? okay, 吃一下，吃一下，生的，你看，新鲜的，新鲜的。Yeah, that's good. Good, but it's too salt. Salty, salty. Fresh water. Yeah, 太咸了。这个还很咸，但是很新鲜，因为生蚝真的不能有任何腥味。一有腥味的话，整个就很臭。我有吃过那种海鲜餐厅端出来的生蚝，因为我觉得不新鲜，整个都臭的。但他们厨师拿回去，好的生蚝很棒，很香，非常好吃。How many years? One and a half, nearly there. It's 一年的，已经很好吃了。So, how much for one? For 1,000.Don't sell it this size. They've got to be bigger before we sell okay. them. Okay,、yeah. big. I mean 2 years. Yeah, $6. $6? No, $6 for 12. So. 一打哦，今晚会可能啊，百五块就对啦，150块十二点，还剩十二块多，还剩就少的呢，然后十二块多，对不对？很便宜呢，哎、欸，好好吃哦 ，Can I eat more？ Big one， 啊耶，哎 ，Oh God，Oh yeah，I told her，Oh God，Watch out，Okay，When I take a bite。Okay, maybe I'm taller than you. 虽然是一年半的生蚝，但它美妙的滋味已经深深烙印在我的心坎里了。黑灯说这还不够好，一般他们卖出去的都是两年左右的生蚝，大小一口刚好，吃下去的味道绝对会让人流连忘返，堪称极品中的极品。而且在养殖的地点呢，就在不远处，他要我忍耐一点，待会就可以让我讲个闭嘴哦。This oyster 2 years old. 2 years old. So you can sell. Sell it now.Yep. Sell now? Yeah. So how many you can sell one day? 8,000 dozen. 8,000? Yeah, times 12. 8,000, 8,000打，是不是？它都算打嘛。8,000, 还要再乘以12哦。就是8,000打，就是8,000再乘以12。啊？9万6。9万6千个。9万6千个哎。90,600. Yeah. Wow, one day. One day. One day, you're rich. Yeah, 一天可以卖90,000多个出去的。Is your company is the biggest wholesale? No, not biggest. Quality. Quality, the best quality. Best quality. 哦、oh, ，他说他们是讲求品质，但他们不是最大的销那个销生蚝的公司，是讲求品质，是最高级的品质。Anyone go inside to you know?Very few. All friends. Lots of friends. They watch all the time. Your friends? Yeah, these、Who? People, these houses. Oh! Yeah. Is your friends? Yeah. Live there? Yep. They watch? Watch our farm. But maybe your friends, thief.他比我跨快，赶紧跟我跨快看饕餮，对不对？这边不用怕，这个地方呢就是他们自己的公司，附近住了很多的朋友，帮他们监视一下。生蚝人称海中牛奶，含有丰富人体必需的氨基酸以及微量元素，甚至的话营养价值是更高。咱们的老祖先就视它为上品，有清肺、养心、滋阴、补血的功用。不过最重要的是，生蚝里头蛋白质跟锌的含量特别高，这两种呢刚刚好可以增加男性荷尔蒙的激素，嘿嘿，加个好的冰棒酒是最佳的壮阳圣品。而这样的理论，洋人也是相信的哦。
Good. So now I'm taller than you. Only because I'm sitting down. Sorry. 还要吐我槽说，因为我坐着嘛。 好 ，OK， 一。Very good. Excellent. Stand up. Very good. Stand up. Oh God! 他吃了一个又踩到了。 How many you can eat one day? 10? 60. What? What? Easy. No. 60. 60个 哎。60的，你敢要吃那个土 ？Millions. Yeah, you eat 60. Someday. Some days, 60. You're very strong. Yeah. And many children. 对，他说，一天吃60个，说他小孩子很多，对男人好，很壮的东西，壮阳圣品 ，oyster。不过我有个小疑问，在台湾我们吃的生蚝都是比大的啊，越大感觉越好吃，而且超级无敌补。为什么这里不养大生蚝呢 ？The oyster, the biggest, how big? Biggest we sell is about so big. Wow, But they grow this big. This big? But not many. Just very, very few. How many years grow like this? Five, six. Yeah, very old. It's good for eat. It's okay, but this size is.Best quality. 他说这个生蚝啊，不要长太大，太大的话，我觉得任何东西都一样哦。生到太大的话就不好吃了。嘟嘟啊，后点后嘛，差不多能离就没了。黑灯说，他们家养殖生蚝已经有23年的历史了，以老道的经验研判出，2年的生蚝才是最好吃的。为了让小马我有所比较，他决定拿出私藏的家伙。Wow, this big.See, look like America. Yeah, a little bit. A little bit like America. 有没有？有点像美国地图，有没有？对不对？好 ，Yeah, opening. Okay. How many years? Five. Why? But you told me 2 years you will sell. Sell. Yeah, this one? Just a pet, just to see how big they get. What's mean the? Oh, pet. Yeah.You eat your pet? Yeah, sometimes. Come on! What's your pet's name? No names. Okay, I call her. Okay, let me see. Okay, Miss Ugly. He looks ugly. 对，他长得不好看，对不对？但是上面有这个，哎，这是什么东西 ？What is this? Musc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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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so we kill your pet. Now. We kill this pet. You. This one. Okay.Okay, you are safe. You are safe. 他说这些都是他的宠物，跟他们的对话蛮好笑的。我说啊，你是你的宠物？他说哎呀 ，sometimes 你还是要把宠物给撤了。好 ，open it, kill it. 哇，很难开哦。Hello. Oh, I saw this size in the restaurant in Taiwan. In Taiwan, and Taiwanese put some lemon. Yeah. And they put it into 3 块. This one for 3 people. So how many dollars?How many dollars? 如果说以澳洲来讲的话，一个大概要10块钱，$10, $10, Australia. Australia. Yeah, $10, one. Yeah, it's expensive. Yeah, so cheers. Too big. Cheers. So, do you have something want to tell your pet? Too late. Too late. He's dead. Sorry. Sorry. Okay. Woo. This one for me. Ooh. Yeah. Good. Very good.
也是一样好吃，但是那个 you are right， two years the best， yeah， two years， 两年的是最好的。这熊大量不？我们在台北吃餐厅啊，有一家生蚝餐厅很有名，我常常去吃，因为我很喜欢吃生蚝，那个就是大概这么大的。我也怀疑他是不是从澳洲买的，但是他们说没有卖到台湾去。Good， 有够赞的啦！生蚝诶，假面鸡，想让我日夜祈祷梦寐以求的外景，哈哈哈，终于成真了。Tasmania， I love you。你真是个令人心旷神怡的小岛。在下期的节目当中，小马将继续深入塔斯马尼亚岛，犹如梦幻似的仙境，是人间吗？不，这一定是天堂。我们还碰上澳洲最凶狠的肉食性动物 Devil 恶魔，另外更见识到鲍鱼教父以惊人的毅力与耐力，在这偏僻小岛上所养殖出来的海中珍宝黑边鲍，这惊人的海外台湾奇迹，错过就可惜了。下周同一时间，小马在这里等着你，不要忘记哦，拜拜。